好奇冷焊和氩弧焊有什么区别，本期就介绍一下二者之间的不同和优缺点，看完大家应该就明白了。冷焊机属于高频脉冲瞬间放电，在10毫秒左右将内部电容储存的高能电量放电，焊接后没有热量积累，而氩弧焊属于连续加热，热量积累过高，材料不变形变色，即使有脉冲功能，由于其放电时间长，约几百毫秒，仍然无法降低热量。氩弧焊电流密度大，热量集中，熔敷率高，焊接速度快，另外容易引弧，需加强防护，因弧光强烈，烟气大，所以要加强防护。对于低熔点且易蒸发的金属，如铜、铅、锌、锡等材质，焊接较为困难。冷焊机适合焊接0.2至4毫米之间金属薄板，可以不变形不变色，这是氩弧焊无法达到的。冷焊机修补精度高，可使用直径0.2毫米至2.0毫米焊丝进行加丝焊接，不会产生变形、咬边等焊接缺陷，从而保留原机准面，后期整形也方便。电压适应范围大，使用开关电源，当电压变化在正负20%的范围内波动时，机器仍然能保证正常工作，并维持稳定的输出功率。所以在精密铸造或其他一些精密部件的焊接焊补领域，建议使用冷焊机来代替氩弧焊。看完之后你明白了吗？欢迎视频下方留言评论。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各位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吧。